不会认命的，我绝对不会认命的，我绝对不会认命的，我不会认命的。什么时候？初晨，走了半日，怎么样？你累了吧？还好。赵姑娘不累，我可是累坏了。瓦岗寨又不会跑掉的，我们找个地方歇息歇息，找点东西吃。我程咬金自从娘胎以来第一次这么长时间没吃东西，我可是累坏了。前面有座关帝庙，我们到那儿休息一下吧。好，正好休息，有吃有喝就行，对不对？哎，走了走了，见。能被后人如此供奉，真是死而无憾了。关羽为辅佐刘备，倾其一生。虽然这个皇帝说起来多遭非议，不过关羽集忠信义勇于一身，而被后人传颂。张大哥也熟知关羽？关羽的气节与武艺，可是我等习武之人应该推崇的楷模呀。嗯，没错。桃园三结义，千里走单骑，还有赤壁大战，是如此的壮阔。自古名将与红颜不能到白头，只可惜他死的时候却还不到60岁。不如我们效仿先贤，在此结义。张大哥，你我同宗，若不嫌弃的话，初晨愿以大哥结为兄妹。啊，张大哥，初晨平时很少与你交谈，可是我看得出来你们俩真的十分投缘。他在这世上孤身一人，现在多了一个大哥的话，那可真是一件幸事。好，就这么说了，我敬你为妹，我拜你为兄。我在家中排行老三，日后就叫我三哥吧。我在家中居长，那就请三哥称呼我一妹吧。一妹，那么贤弟以后就是妹夫了。好啊，三哥。哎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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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太棒了太棒了，真是太棒了啊！那么说呢，你就是三哥，你就是一妹，你就是妹夫。这个我怎么只有我是局外人呢？你是促成我们结拜的中人，若没有你，这结拜怎么成呢？这么说的话，我。
你们的婚礼也是天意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，老妹夫？是啊，是天意。你满意了吗？好好，有气有气有气啊！哎，有气。大哥这么高，往那边去了。这里去只有两条路，一条是我们来的那条，另一条是往瓦岗寨来的。听闻瓦岗寨曲让义薄云天，不知真人会是如何？真人也是一片菩萨心肠，好得很。我在司空府常常给杨素念奏章，每每读到关于瓦岗寨的消息，都令人振奋。是吗？李郎，嗯，你看瓦岗寨能否为天下开创新局呢？我看很难。瓦岗寨人勇气足够，小智谋也有，但是缺的是大智慧、大胸襟。他们一开始要的只是温饱，但是天下人却要的更多。这些东西呢，学起来很难。即使是碰对了运气，面对国家，面对天大的权力，如何平衡，如何管制，如何克制欲望，这些对他们而言都太难了。内府说的似乎有些道理，可是书卷气太浓了，落到实处恐怕就没那么简单了吧。无论帝王将相，读书都是必要的，即便之前不读，之后也要读，懂得利用先人智慧弥补自己不足，这才是最聪明的。我的书是读得够多了，我正在寻找机会实践才学，机会难得啊。我信你一定有机会。得罪了，我只是想试试你的武功。是我武功？李郎，是我请三哥指教的。妹夫的武功我已基本有所了解，虽然之前有所估算，不过幸好他的武功都是大开大合的正道武学，要想精进也比较容易。正如你所说，书是读的不少，可是这武艺还得好好练。那就有劳三哥了。时间不早，我们走。